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ummer， 来今天跟小朋友们玩我们的评价战哦。我看哦，新一季的那个评价战的话已经开始了。来这边的话，它换迷彩了哈、哦。我看哦，评价之力的话不再有了，它现在的话换成这个动态迷彩。我看哦，从一般没有迷彩，然后慢慢上色。来 ，Summer 今天的话想拿这个迷彩，我刚刚已经有稍微的玩了一下，然后赢输了一场。输了这场输了，然后赢了四场。现在的话来评价战哦 ，Summer 这边的话是打了五场了。来，今天的话我们用瑞典这一台哦，重型坦克、哦。OK 哦，这个月的话，第一台拿新迷彩的坦克的话给他拿，因为他 10.3 更新的话会稍微的加强一点点。然后第二个月的话，第二季的评价战哦 ，Summer 打算让帝王蟹拿。来，今天的话欧洲线瑞典的弹夹哈、哦，自动装填哦。第一场的话，哇，我天哪，来，大家都开始在玩了，十级房没有九级坦克哦，哇，哎 ，OK， 来，全都是往那个新迷彩去争的哦，来 ，Summer 这边的话也要来一个，第一场的话，中型的话，意大利六五一台 ，VC， 我们这边的话一台 VC 一台 STB 哦，哎，那样的话，我觉得他们会冲，哎，他们会冲我们的那个。应该会冲我们的 A 点，不过这不是一个占领战了。我们的中轻型小伙伴的话是随时都能转场。来 ，Summer 今天的话伤得有点痛，小伙伴多多见谅。S4 这边的话很像要冲，来先刷他们的 S4。OK， 断他履带，然后他这边的话来，他还要冲。哦，我天哪！来，我要冲冲一个桥，直接一半的血没了。小伙伴呢、啊、？OK。超级征服者这边的话想要过来，我们去拦截他们一下。OK， 三门守这个位置，不要让他们轻易的过来哦。OK， 哦，那个217很像把我点亮了。对，意大利这边的话 ，OK， 意大利过不来，来这个障碍物把它打掉。意大利这边的话应该是不会过来，然后白兔这边的话倒想要过去哦。OK 哦，来刷一下这一台白兔。OK， 来，我小班那边的话是要帮忙的。查迪伦叫我们的那个 STV 绕哦 ，OK 哦，是可以绕啊，不过我们的 STV 这边的话是没有掉血。对，来我们的 STV 没有掉血哦，反而是我们的 VC 哦，我们的 VC 掉了一堆的血。那边的话217应该会要帮忙，对217这台217很像是想要来 OK， 想办法刷这台217，来想办法刷你两号。 OK， 他往回走，然后小班那边的话 OK， STB 这边的话要开打了，他们的超级征服者差不多要过来了，我们小班那边的话撑得住哦，我们现在等装填。对，等装填，我们喊一声坚守岗位。哇，这场的话不太好打，大家都想要上分哦。183这边的话要探头吗 ？OK， 183不探头，我们先去抓掉他们的那个白兔。我的装填已经好了。OK，S4 这边的话没了，然后白兔这边的话刷他一炮。来来来，哎呦我天，哎呦，差那么一点点，还是被他刷到一炮了。我的那个驾驶员被打坏了，我们喊进攻。这边的话是两台，意大利跟超级征服者。OK， 217那边的话被带走。来，查迪伦这边的话准备了，我扛正面吗？来 ，Summer 扛正面。这边的话，他的那个超级征服者 ，OK， 一炮有穿。来刷他的那个超级征服者，对，刷他的超级征服者，然后往后退。往后退，对，让他们，哎，让我小伙伴有时间去带走那台意大利，对，然后我们这边的话再回头，等装填，等装填。Summer 这边的话驾驶员坏了 ，OK， 来装填好了，开两炮直接开，对，两炮直接开，我小伙伴 STB 装填好了 ，OK， 再见，来不及挥手，他们剩两台了，帝王蟹跟183哦 ，OK， 这台183的话是完全没有探头过。帝王蟹很像是有探头来，183这边的话已经开始要过去，来不及了。我们那边的话，百兔跟超级征服者两台没血了哈。STB OK 还不一定能赢，还是要小心哦。
哦，我天啊！来，三个打得满身是汗。OK， 修一下，来漂亮。这边的话，183跟帝王蟹的话同时开炮。哇哦，这很危险诶，要先打水。我们的 SCB 这边的话，很像是看准要打他的那个。要打他的那个帝王蟹哦，可是他们的那个他的那个183小伙伴啊，来这边的话先刷你一炮 ，OK， 我要小心183，对，我要小心183，然后他的那个帝王蟹来这边的话再刷他多一炮 ，OK， 调好我们的角度，这边的话来 ，OK， 再来多一炮，哇，这个太紧张了，我真的来三本满手都是汗，等一下要擦一下，183这边的话满 ，OK， 算满血，我们去围攻他，他出不去哦。对他这边的话来，他没机会，他顶多再开一炮。对他开完这一炮，来这边的话，好好的打。哇，天哪，他打了一个 GG 耶！OK 啊，来不要气馁，下一场的话又有机会哦。游戏的话都是有输有赢嘛。来评价战，今天哦 ，Summer 玩的是一台瑞典的重型，第一场的话我们拿下了。OK 哦，前面没拍的不算，打了5014，有一个一拍哦，哎还不错哎。他们的183的话，你看哦，他有加分哎，来这个的话一点都不亏，他打了5800哦，哇，来厉害，发现零补助1600，打了5000的伤害 ，OK。第六场啊，评价战的话算是第六场，不过三本这边的话是赢了4场了。进我们的第二场战斗，现在的话是第一天哦 ，OK 哦，小伙伴看到这个影片呢，可能是。隔了2天或3天，可是这个的话 Summer 拍的时候是评价战的第一天、哦、所以会非常的刺激哦。Summer 看一下有没有那个润喉糖OK 来，没有，没关系。第二场的话死亡铁道 NK6T57NS50B OK， 三台的炮塔都不会很硬哦。我们这边的话它不是一个占领战，然后中心型两台，照理来说的话 Summer 要上去，可是其他坦克的机动比我好。 OK 来，我们这边的话 Summer 相信一次我们的那个中心型哦，希望他们能撑得住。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哦，就是往前把他们就是想要上山的那个小伙伴哦，OK 哦，给他拦下来，刚好我有炮塔，看一下能拦到几台。S7 三本不打，我打 S7 没用。来这边的话，他的那个 NK6 刚刚开炮了。OK， 两炮没穿。T57，感觉 OK， 他没人上去，他四台重型的话都被卡在下面的位置。OK， 这样还行。来他的那个。我天，来我的中轻型小伙伴没有去抓那个他们的中轻型哦，看我上面侧面这边的话吃了一炮，这边啊 NT 啊，来 NT 注意一下这个位置，拜托。OK， 这场的话应该有机会输了，因为现在的话是被动哦。T100那边的话拉高了，他拉高要打我们的那个。他要打我们的那个视野，然后 T57 这边的话来 50B 那边的话给我来一炮，给我来两炮 OK 漂亮，不能上，我们这边的话要回去了，没人点亮 OK、哦、那中轻型这边的话全都躲在这个位置，白兔的话守在后面，对，白兔这边的话是守在后面，我们这边的话来往回拉，看能不能抓到他们的那个中轻型。OK 哦 ，Summer 这边的话说了很多次，我被亮了，来这边的话，我被他们的那个 S7 亮了。哇，我天哪，漂亮，来他硬打我。OK， 他不让 Summer 上山，我们这边的话去躲他一下，对，他还会想要来开第二炮。没血了。OK， 不能减员，这边的话来想办法不让他们减员哦。OK 哦，等我们的小伙伴打，这场绝对要等我们的小伙伴打。T100这边的话已经是绕到我们后面了，我们这边的话很进攻吧。
哇，我天哪，三本被他们打到剩下两百多的血量。OK， 蟋蟀亮了，来，蟋蟀亮了 ，T57在这边。OK， 他的那个 NK6， 来这边的话刷 NK6 一套。OK， 往后退，小心他们冲锋。对，这边的话要小心他们冲锋。15的话帮我看这侧面。OK，T57 那边的话可以先打。50B 那边的话没有血了，哇，超难打。现在不知道侧面有谁哦。OK，NK6 那边的话应该是会要上来，我们喊进攻。T12015 的话还有血量，45T 那边的话被带走了，来漂亮。我天哪、啊！来，很危险。他的那个 S7 这边的话，随时都能闪。旁边是没人哦 ，OK 哦，他旁边这边的话是没有那个什么的，他的蟋蟀的话是躲在那个另外一边哦，对，蟋蟀这边的话是躲在另外一边，我们这边的话要回头看一下。121跟那个什么，来我们的那个百兔那边的话被带走了，喊进攻。50B 那边的话躲在家里，我这边的话来这些中清醒，哇天啊，你不敢打的话哦。OK 哦，你不敢打，你不要选中清醒哦。哇，我天啊，来，蟋蟀走位了，然后 S7 的话在这边 ，OK 漂亮。OK 来，我要被 S7 带走了。OK 来，这台 62A。OK 漂亮，哇，OK 输两场了，第七场嘛 ，OK 哦，前面赢了5场，输了1场，第七场的话没能取胜哦。小班这边的话 ，OK 哦 ，Summer 还说开场要相信那个中清醒哦，哪知道他们没有一台敢去点亮。我们的15这边的话，来加油 ，OK 对，多开一炮 ，OK 有机会来这边的话看呢。来不及，应该来不及了，看还能再争取到多一炮吗？来，直接退出去，然后气死我了。第二场的话，来没能取胜哦，打了一个1200多。我们的62A 这边的话 ，OK 哦，来，给你一个赞 ，OK 哦，他完全的话是不敢去点亮了。这边的话，来发现一个敌人辅助灵，打了1200多。OK， 漂亮，来第二场的话没能取胜，进我们的第三场战斗。这样的话 ，OK， 剩三场了，看定级会多少。基本上三门一般定级哦，大概是3500这样。OK， 基本的话应该是3500。这种的话已经输两场了，虽然说第一场没拍的那一场，效果还不错，不过我感觉应该是不太可能4000分起跳。来，同样的第三场的话是那个御空哦，暴一跟45T。OK， 来，对面的话只有一台那个 TVP 哦。来 ，Summer 这边的话，他们两台绝对打得过对面哦。不过我觉得他们这边的话，应该有可能会被一波流。OK， 上一场 Summer 吓到了。我们这边的话稍微的去帮一下2v1 哦 ，OK 哦，你不要管那个2v1哦，前提是小伙伴有要一波流才行哦。他的小伙伴如果没有一波流的话，就是2v1没错啦。我们的暴一这边的话，来，我喊进攻，对，来这边的话上门上，你们也跟着上吧。T71重型的话在这边，OK， 两台重型在这边，然后 TVP 的话样子应该是没有要过来。我有被亮吗 ？A 点在占领 ，OK， 他们的那个 TVP 这边的话是没有往这个位置走，肯定是那个 TVP 在占领那个 A 点哦。我们这边的话喊小班坚守岗位，擦一下手汗。对，往这边开，他的帝王蟹这边的话 ，OK， 来这边的话是没什么人的 ，OK， 帝王蟹可以先刷他的帝王蟹了。先刷他的那个帝王蟹，来这边的话先刷你帝王蟹，旁边还有一台那个 T71 哦，我们的帝王蟹这边的话被带走了。OK， 100在这边，等等装填，他们这边的话要打很急，
对他们这边的话会打很急哦，哇我天啊，来这个很吃亏耶。OK， 他的 T7 这边的话刷一下，蟋蟀叫我进攻。OK， 来我这边的话，三本是满血啊，不过感觉这场的话，你现在还是要输哦。OK， 来把他的那个帝王蟹带走，然后打他的那个一百。等，来这边的话，这边的话拼一下分数啊。三台，哇！来包饺子了，包饺子了。这边的话，哎，回头也不是，不回头也不是。来 ，Summer 这边的话要做一个那个牺牲打。我们等装填，来等装填，对，来等装填。他的那个小伙伴这边的话 ，OK， 来把他带走。然后一百这边的话，来切一个金币弹，来多开多一炮。不要骂 NT 哦，因为那个他是一台暴衣哦，你要他快，他基本上也快不到多少啊。这边的话，来三本要被带走了 ，OK， 再打他们的那个一百多一炮，对，再开他多一炮。不行哎，他们不会守哦，因为。他们这边的话，哎，会打得很急。来，第三场的话没能获胜 ，OK。第八场，我的第八场，来打了一个3400多 ，OK。我暴衣这边的话，他已经应该是算尽力了。然后骂人的那个 T 五七哦，哎，来他，OK 哦，他定级第一场就输了。来，我们这边的话，发现零补助零打了3400。最后一台被带走，所以这边的话有可能不会扣那么多分。进我们的第四场评价战的第九场 ，OK 哦，再两场的话就已经可以定级了。我觉得啊，哎呦，这个的话应该是算是成绩不好的了，有3500到3800应该就偷笑了。人的话是不多哦，第一天哦，OK， 哎呀，我天啊，来新地图。小九大师 ，OK， 小九大师，对面的话两台都是那个，一台是收藏，一台是金币、啊、重型偏多 ，OK， 我们这边的话来一台中型，一台中型的话，评价站的话我们不要理它，我们这边的话是，哎，是谁啊？哦、OK， 来，这边的话，不要理的来，我们这边的话往这边走。OK， 超级的卡。帝王蟹欧洲线260752，感觉不是很硬哦。来，我们这边的话喊进攻。亮了，他的那个帝王蟹亮，走很靠前嘛，我感觉他帝王蟹走很靠前了、哦，对、哦，他帝王蟹走很靠前了、哦，哇天，来这边的话，哦，来他没穿，来他没穿，我们这边的话越过去，对，越过去 ，OK， 慢一下我们的炮塔，哇我天，哎，他帝王蟹冲的很前面嘞，哇那么勇敢的吗？OK， 他缩回去，我们这边的话等装填，我感觉他还要上，对，因为我们小班那边的话是没有血量，对他，所以他一定会要上。重型的话一台没了 T57 OK 哦，这台 T57 的话是上一场那台 T57 吧？哇，我天啊，来他连续两场，哇、哦，连续两场都遇到他，好倒霉哦。OK， 等装填。驱逐坦克的话只有一台、哦、STB 那边的话再跑。来三本这边的话，我们 喊一声进攻，然后我们慢慢的爬过去。前面的话有一台那个260。OK， 260的话不敢探头。来这边的话先刷他的那个帝王蟹。OK， 把他的帝王蟹带走，然后往后退。他260那边的话能打我。
小伙伴另外一边的话是完全打不过，怎么回事啊 ？OK 哦，来，哎呦我天，完蛋了，应该是被那个欧洲线欺负了。这边的话来刷你欧洲线。OK， 后面来了一炮，应该是260的炮。这边的话来三本很卡，三本很卡，三本就不回头了。对，这边的话等他们上来就行了。他们现在在专心的打那个183哦。来这边的话，我们再开多一炮。OK， 他要上来了。来这边的话，哎、欸，我天啊 ！OK 哦，来哦，稍微的保护一下自己好不好？哇哦，来第四场的话也没能取胜哦。OK 哦，都打了一个正面，还会打输。OK， 来行，这边的话系统要耍我们，我们的那台 T57 大哥哦。对嘛，是他哎，对啊，上一场那一台啊，来这边的话很可惜，发现一个敌人辅助灵打了2300 ，OK 哦，这样的话上了就输了三场了，你看，哇，我天啊，来这些人，这些天才 ，OK， 这样的话进我们的第十场，评价战的第几场？第五场哦 ，OK， 定局了，来这一场的话是决定我们多少分的那个局哦。罗曼底哦 ，OK， 来罗曼底这边的话 ，OK， 注意区域六 ，OK， 来，我觉得你们注意自己就好了，不要那么快被带走、哦。重型的话，来这场的话一样是中轻型的话，双方只有一台 ，OK， 我们直接来再直接一点，我们这次直接的正面哦 ，OK 哦，哎，再扛不住的话，他们也没办法了。猎虎跟着我们走，来我这边的话我起一个头，我带头哦，帝王蟹他们小伙伴那边的话是比较旁边一点，150人在旁边，我们的小伙伴的话是暴衣 ，OK， 暴衣打不过那个150人哦，除非他卖他的斧角，这边的话来 S4 OK， 来断他一下履带。S4 应该是不敢上，他们那边的话有一台那个100，看到很急，他们非常的急，来这边的话非常的急 ，OK， 来先刷你多一炮，然后这边的话来100也刷一炮， 183的话被亮了，对， 183这边的话亮了，OK， 小班那边的话13，哇，我天啊，13好急，13这边的话好急，来这边的话先打你这个一炮 ，OK， 他没穿。然后这边的话来再打你多一炮，哦哦哦，漂亮，来，漂亮，来183被带走了。我们喊坚守岗位，对他们这边的话肯定会要冲。没穿 S4 那边的话在瞄我的那个炮塔，我小伙伴这边的话来这场能赢。对我这场的话，我小伙伴全都压一条线了，哇，这个好可爱。来这边的话刷你一炮，躲他一下，开一个加速器。150人要过来了 ，OK， 我们小心这台，他们正面的话是压不过，因为我们旁边的话有175帝王蟹跟暴衣哦，我们想办法来帮一下我们的这个小伙伴，对他们的那个，哎呦我天，我装填还没好，对我装填还有2秒钟，来这边的话先打他们的那个150人，哦，哎呦我天啊，大哥来100过来了，哎呦我天，来大哥。我天来赶快退，赶快退哈！还好他在装填，对，这台100在装填。来抓你 ，OK， 漂亮，来进攻。三本要直接做一个牺牲打，对他的那个大头 ，OK， 漂亮，来远程来了一炮。我们这边的话切一个那个金币弹 ，OK， 要开炮，开 ，OK， 两炮装。OK， 来150人被我带走，来运气非常的好，评价战 OK， 来第十场的话拿下了，我们这边的话很进攻 ，Summer 拼一个存活看看，看能不能把那个分数再往上拉一点，他们的那个 TR-01 OK， 来一炮没穿，来好好瞄准，对，好好瞄准 ，OK， 来，哎呀漂亮，来又扛到一炮 ，OK， 来，哎呦我天哪，没穿。哇、wow, ，OK， 行，一炮没穿了 ，OK 哦，能穿的话可能分数会更高。来，今天的话跟小伙伴们玩我们的评价战。
OK 哦，来成绩揭晓了哈、哦，我觉得应该会很难看啊，3800来，果然跟Summer猜的一样，3500到3800哦，哎呢，来第十场，我们的战斗第五场的话打了一个3400多，发现三个敌人不住500，打了3400 ，OK， 还行哦 ，OK 哦，这样的话就是3800其实算不高哦 ，OK 哦，算蛮低的哦，这边的话来十场赢了6场。2500的平均伤害，然后系统的话是给我3800，还行吧。来这边的话进我们的 ending 场哦，哇哦，这样哎，输那么多还有3800，我看我连续输3场，看有3000、2000没能取胜，然后第一场的话来5000，应该是这一场，然后还有这一场的关系。OK， 进我们的 ending 场，今天的话来。这台坦克哦，10:30更新哦，会变得，我觉得会变得算是蛮强的啦。OK，ending 场的话来沙漠之舟，所以哦，沙本没有给我最喜欢的帝王蟹先拿，我这边的话来，我先让这一台我们瑞典的重型坦克先拿哦，2台中轻型 ，OK， 3台这边的话打一个中轻型的线，183，我们这边的话有一台183 ，OK， 这比较吃亏啊。对面的话没有183哦，对面的那个驱逐坦克的话是一台14 ，OK， 这个的话，这个差距就很大了。来这边的话，OK， 我要平价站拿183来玩，危险，超危险。意大利65这边的话是要退的，对，因为他的小班这边的话是没有过来。一看就知道了 ，OK 哦，这种配置啊，意大利这边的话肯定要对，好好瞄准它。对，这边的话来等这台意大利走位，它一定会走位。我被亮了 ，OK， 来扛了它一炮。意大利这边的话是躲得很漂亮哦 ，OK， 来，它不让我们打，我们这边的话就不打它了。它被我的那个小伙伴带走，然后这边的话有一台那个帝王蟹。OK， 打不到他的那个帝王蟹，看一下能不能打到他的那个14。来14这边的话 ，OK， 他打我没穿，漂亮，扛到一炮了。然后小班那边的话再打起来了，1234还走了这个位置。哇，我天啊！来这边的话帮忙，不然那台183的话处理不了。我们 OK， 来漂亮，来这边的话，NK6 这边的话还要上，我们躲一下 NK6， 对，摆一下我们的炮塔。帝王蟹那边的话，2个小班在围殴他哦。打开一个那个加速器，我觉得帝王蟹那边要优先帮忙。14开火了，他把我们一台小班带走了。OK， 哦，来刺激，超刺激！这边的话来 ，OK， 先把你带走，然后去打他们的那个14。我们的183还在场嘛？183还在场。来这边的话，这台14很强。来这台14很强，三本这边的话想办法把它带走，对，想办法把它带走 ，OK， 来 ，OK， 来再见，来不及挥手，有点卡。欧洲线这边的话要过来了，我们喊进攻吗？他们的那个 T22 还是蛮血，我们的 T6A 这边的话要稍微的帮忙一下，来三本上，欧洲线的话在我正前方哦 ，ending 场能不能赢哦？哇哦，天啊，来很刺激，大家都很努力哦。OK， 欧洲线的话在这边，我们先打欧洲线。对，这边的话来先打他们欧洲线，我吃了一炮。哇，又漂亮，来爆弹药架，哎呀，我天，来这个运气满分。OK， 来再吃你多一炮，来再刷你多一炮，我们让小班进攻，来 Summer 尽力了，这边的话我要被带走了。OK 哦，那个这台 T62 来加油，不要做傻事，赶快去帮忙！哎呦我天啊，这台是我们那个死亡铁道那台 T62A 吗？应该不是哦 ，OK 哦，同样是哦非常被动的，哇我天，来加油183 ，OK 漂亮 ，ending 场赢了，哇受不了哎 ，OK 哦，最怕不会动的坦克，不会点亮，不会动。不会扛哦，来 ending 场这边的话取胜了，打了一个哇我天漂亮，第一场的话定级哦 ，OK 哦，第一场打了4100，拿了一个43分哦，
来运气非常的好，发现零补助零打了4000亿 ，ending 场这边的话取胜了。OK， 来今天的话跟小伙伴们玩我们的定那个评价战哦，我跟你有定级哦。这边的话是从1234567陷落之息开始5000哦，然后第二场的话死亡铁道，然后御空的话3400西湖2300，然后来第五场3400，然后 ending 场的话4100。OK， 我评价战这边的话，上的总共是拿了一个11场啊，我看有11场，赢了几场？战斗11场，赢了7场，输了4场。OK， 来3800，希望小班看得开心，也祝大家游戏愉快。现在哦，评价战的话，它的尼采的话已经不再是评价之力了。OK 哦，小伙伴记得哦，你上了5000分过后，他拿到的尼采是这个尼采，不是评价之力哦。OK 哦，评价之力的话是。评价之力是这样的 ，OK， 评价之力是帝王蟹这样的 ，OK， 有紫色的哦，所以哦，喜欢新一季的那个5000分的迷彩小伙伴可以去拼哦。来，今天的话玩我们瑞典的那个重型坦克，希望小伙伴们看开心，也祝大家游戏愉快。这边的话记得帮Summer点一个赞，大家点赞是Summer制作影片的动力。这边感谢大家，下一期呢一样还有其他坦克的影片，那我们今天先这样咯，下一期见，大家拜拜。